咦，哎呦，妈呀，你总算出现了！妈，总院都找了你3天了，你没事吧？吃撑了。嗯，唇色不错啊。谁呀？这3天没来占我工位。 总监早。按照公司的规定，3天无故旷工，不接电话，无视领导。领导，我不是无故旷工，我有特殊情况。你这个情况，我也是才了解。您知道了？你不是单身吗？怎么怀孕了？这谁说单身不能怀孕的？这个社会对于单身母亲有太多的偏见了。大柱可别乱给我贴标签了。不过，怀孕了还是要上班的。可是领导，医生跟我说，我这好不容易赶上了怀孕黄金期的末班车，为了避免早产的危险，建议我前期在家静养，所以我想请假1个月。其实我完全可以用妈妈去世的理由来请假，但我就是不愿意卖这颗脸。想从什么时候开始请啊？今天。你家5家。你跟他说话呀！你怎么能随便动人家东西呢？你怎么能随便乱占人工位呢？那是总监说要开除你，让我坐你位置的。托你的福，我现在要怀孕了，公司不能随便开除我。你这叫冒名顶替。我怀孕又不影响你怀孕。我还没有过实习期，总监和同事都不知道我怀孕的事情。那就互相保密呗。反正从明天开始，1个月不来公司。就这些啊？还有一些奖杯奖状啊，就暂时留在学校吧。啊，对了，这个你留着。这是刘老师跟我们一起打麻将的时候摸到的第1张会，他说他走了以后会把这张会带走。我们还打麻将呢，手气可好着呢。胡来，你们好好值班吧，我回家做饭了啊。手气这么好，手气。不过他走了以后啊，我们都没人敢打了。要是你不嫌弃的话，这整副都可以带走。你们老师也不请啊？啊，不，我妈是教健康保健对吧？哪个教授来着？走廊尽头的午觉。这麻将留给你们了啊，他有可能还回来玩呢。屁股翘一点，屁股翘一点，再翘高一点，再翘高一点，再翘高一点。头抬高一点，再放这，放这。太帅了！咱们老年人呐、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身体。
不要暴饮暴食，要少食多餐。少食多餐。好。那我再问大家一个问题啊，水烧开之后千万不能马上就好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会烫嘴。但是专家说的有时候也是对的，那就是水呢一定要补充够，这样的话呢皮肤才会变得好。但是喝水跟吃饭一样，必须是1点5点，因为它会烫嘴。今天的课呢差不多就结束了，大家呢要多做做笔记。这个年纪呀，要保持勤动笔的好习惯，要不天天用手机提笔记都不对。今天的最后一个知识点，就是不要把咖啡当茶喝。咖啡里含有丙烯酰胺这种致癌的物质，星巴克都已经证实了。后排的这个姑娘，你不是咱们的学生吧？你们年轻人呐，身体都被自己的无知摧毁了。哎，老师，你下堂课是不是就要讲这麻辣烫里罂粟壳越吃越上瘾？这油条里面有洗衣粉，炸了以后又香又脆。早上不能空腹吃香蕉，吃了以后影响胃黏膜啊！你干嘛的？不要干扰课堂啊！我跟你们说啊，刘老师还记得吧？刘老师的教案都是我写的。没事的时候啊，好好查一查这真正的科学资料，不要再相信微信里面那些无聊的健康帖了。哎，别喝了啊！那塑料瓶里的塑化剂颗粒啊，等于一张信用卡，你要喝1个月的话。大家有事在群里讨论吧。下课。姑娘，说的有道理啊！有那个什么批判性思维啊。之前的刘老师教的特别好，生动具体。这个老师说的有点玄乎，是吧？哎呀，这刘老师可惜了，年纪不大，这心梗就走了。你说。Excuse me， 麻烦让一下。哎呀，你别总用鼻子看我们好不好？又来了，这就是我的姿态。爱看，不看。天天黑着脸，好像贴欠似的。我跟你说啊，这以前呢就是当小三儿的，你知道吧？年纪大了被人甩了，看看芝芝现在也嫁不出去了，天天让别人叫她小姐小姐。过去的小姐不都是青楼的吗？对呀，哎呀，算了，姑娘，我们呐这儿活动特别多，欢迎你多来玩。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啊？Tough 小姐。Tough， 但我不是那个。哎，哪个姑娘？我联系你啊。好嘞，哎。你是竹？我是一组竹，你就是榴莲吧？我不给你发微信让你直接进去吗？我找了一下钥匙没找着，我看那什么地垫下面啊、花盆里边都没有，所以我就下来了。跟我走吧。我门就没锁。进来吧。平时我也没有什么特别的要求，不要带男人回来。要约会啊，你就出去约会。关门。哦。有男朋友吗？没有。平时啊，不要吃我冰箱里的东西。回来晚了呢，就安静一点。洗完澡啊，要把地上的水都擦干净，不要几天不丢垃圾。呀，啊！你说过多少遍了，不要几天不丢垃圾。这里面还有榴莲壳，来，你闻闻，都臭死了，快熏晕我了。我也不给你扔。怎么了？没事。想干嘛干嘛吧，别吵到我就行。